还是用真实的就是兵器交锋，那这个两类我们都有用到，还是有肢体的真实的接触比较多，和攻打的基本上我们比较少，因为整个戏的氛围都没有太虚，所以我觉得动作的选取的这个设计都是以真实感和多一点点为主，分量会感觉是够的。因为天气很热，拍打戏确实会比较有难度，我相信不只是我，大家都会很辛苦。当你穿着古装的话，平常的一个简单动作都会加倍很多，然后更何况吊着威亚，然后在那里打打杀杀，所以难度还是一定在，但还好我们都非常有效率的完成。其实打起来差别不大，包括套招啊、招数啊，直播上特效啊、夸张啊、飘逸啊，包括神话的东西会多一点。就是掌管这个人类的命运命格。哦，人类命运的，哇，天哪，多拜拜。还好，欢迎你，欢迎你，来下一位。啊，大家好，我是赖毅，我在那个剧中饰演的是柯门氏的大师兄蝶峰。有什么职责吗？他是掌管人类的这个。我是守护柯门氏的侍卫。哦，守护的，守护柯门氏啊，来下一位。大家好，我是戴斯，我在剧中饰演异族公主胭脂的角色。刚刚听了三位的介绍，就是觉得你们都是有自己的任务，对不对？有自己要守护的地方、对象，那分别介绍一下自己守护的对象好不好？守护的那个地方，像你是守护人间。我的工作环境是在天上。天上。对对对，但是我管辖的地区是在人间。守护呢，我守护的是中华帝君，就是我的顶头上司。还有凤九小殿下吧。好，下一位。我的守护就是守护可能是师兄弟，然后刚刚也介绍到了，守护我的师傅，对。那你们为了守护做过的最让自己感动的一件事情是什么？守护人间，守护昆仑去，然后你去守护我的。我的情况呢就比较复杂，我会守护我们整族人的命运，整族人，然后会。我主要为了守护我的哥哥跟嫂子，会放弃自己的这个感情。天哪，好感人！守护哥哥和嫂子的感情，放弃了自己的这个爱恋，是吗？那有没有为自己守护的这个对象做过的最感人的事情，可以跟我们分享一下吗？有，我守护那个凤九小殿下，我为了守护他和他的爱情，我就没有恋爱可以谈。你们三个都是没有恋爱可以谈，都是守护。对，我们都是那个在家吃着拌面，然后看着他们神仙谈恋爱。是吗？那就是为了大爱，然后牺牲自己的小爱，对吗？大爱，对。那赖毅呢？有没有让你印象比较深刻的？印象最深刻的就是大师兄永远是守护了众师弟的师，以至于都是恋爱没有办法谈的，根本该不到那个点。那你们说到就是恋爱没有办法谈这个事情，我想到就你们三个不但是守护三联盟，而且还是单身三联盟，对不对？单身狗三联盟。
能跟我们说一说吗？就新年是这方面是有期待的吗？还是还有很多的工作要忙，所以不能够把自己的爱恋放在头等大事这一列，是不是？新年是有期待的吗？有期待的吗？你问他，你没有期待吗？新年对自己爱恋方面是有期待的吗？王潇，没有哎，就挺忙的，没有期待，没有什么期待，挺忙的，就忙的就也不期待谈恋爱对吗？反正只要守护他们的恋爱，所以自己就先放一放，对不对？对不对？对，哎，你怎么想？我觉得我应该守护我的工作，对，守护工作啊，你呢？我都不忙自己的事情啊，大爱无疆，世界和平。守护我的梦想吧。反正都一直在提到守护嘛。那如果我今天要颁一个奖，最佳守护者，你们三个觉得会是谁？三个人谁？司令星王潇啊。为什么是他？为什么是他？因为潇爷主管的八卦，因为人们都比较关心八卦。哎，那你很懂大家，大家就是聊到八卦就真的是停不下来了，所以他会拿到这个奖，对不对？对。好，那刚刚我们也聊了那么多，其实觉得你们的职业有点像是辅助类，对不对？那辅助其实要求挺多的，要考一考你们心灵手巧这方面，好不好？我们有请工作人员上道具。是的，我们的工作人员手中拿着的是桃花枝，来，一人一个。这个游戏规则其实特别简单，就是没有规则，你们要将这个桃花枝编成一个花环，然后会送给我们现场的三位幸运的粉丝。来，你们现在脑子里已经有一个概念了吗？要把它怎么编？哎，其实好像就只是卷一卷就好了，对不对？本来我以为会很花哨的，没想到这其实也都差不多，关键还是要由你们来编成这个花环，然后把心意传达给我们现场的幸运的观众、幸运的粉丝手中。哎，这个两个也要交流吗？好，编得也很快啊。那待会儿呢，我们没有办法直接在现场选出幸运的粉丝，我们会将三位编制的花环交到工作人员的手中，待会儿会选出我们的幸运观众。已经编好了是吗？需要我帮你拿下话筒吗？好，编好了。差不多啊，还要我点评，真的是差不多了。好，谢谢三位，谢谢。那也希望能够把桃花运传达给我们现场的单身的朋友们哈。三位要不要送下祝福？你们三个对伴侣要求蛮高，所在的可能有些人是期待自己会有一个很好的爱恋，对不对？来送一送祝福吧。好，那就在2017祝所有的单身朋友早日脱单吧。啊，早日脱单啊！来下一位。祝我们这些单身的朋友在新的一年里能遇到自己心仪的对象。啊，差不多。来，祝大家看完《三生三世十里桃花》以后，桃花运会更旺。哎，随时随地记得植入，这个时候应该是有掌声。好，谢谢三位。来，我们有请我们的摄像老师为三位合影留念。差不多大嘞。好，谢谢三位，谢谢，请台下落座。那除了我们请到了这三位主演之外呢，我们还请到了哲言、凤九、东华、黎静、白珍、玄女、素锦的代言者也来到了我们现场。接下来，让我们掌声有请张智尧、迪丽热巴、高伟光、张彬彬、于朦胧、祝绪丹、黄梦莹上台。前面人，有请七位。哇，太亮眼了！来，中间请。且介绍在《三生三世十里桃花》这部剧当中出演的角色。来，张智尧。现场的朋友们，看直播的朋友们，准备来看桃花的朋友们，大家好，我是张智尧，我在《三生三世十里桃花》里面饰演的是哲言。哲言，来下一位，热巴。人下来。热巴。现场的各位朋友和正在看直播的朋友们，大家好，我是迪丽热巴，我在《三生三世》里面饰演的是金秋小狐狸凤九。忘了钱，如果挡了就掉了。凤九，
来下一位张丁丁。话筒，话筒给了你一个惊喜。Hello， 大家好，我是张冰冰，我在《三生三世》里饰演的是异族皇子李锦。嗯，高伟光。大家好，我是高伟光，我在《三生三世十里桃花》里面饰演东华帝君。嗯，于朦胧。大家好，我是于朦胧，我在《三生三世十里桃花》里饰演的是白珍。欢迎于朦胧，来祝绪丹。Hello， 大家好，我叫祝绪丹。我在《三生三世十里桃花》里面饰演玄女。好，下一位黄梦莹。Hello， 大家好，我是黄梦莹，我在《三生三世十里桃花》里饰演的是最腹黑的偏妃素锦。好，我们再一次欢迎七位。哎，保安。其实这部剧除了有很强大的故事脉络之外呢，哎，保安，你把前面人拉走，对不对？你把前面人拉走。想问问各位，就是你觉得哪一位饰演的角色，你自己饰演的角色羁绊最深？是不是很难回答？羁绊最深就是纠葛最多。保安，事情做不来。好不好？来回答一下，来，我们从张智尧开始。捋不清楚，对不对？太复杂了。你让我觉得，我觉得我应该是最复杂的。最复杂的，嗯，跟谁都有一些瓜葛，对吗？不是因为我什么都想管，而是而且什么都要管，什么都要问，所以基本上应该是所有的人，基本上我都过问过了。对，所以应该我理论上是最多的。啊，职责也是最大。但实际上我是一个很懒的人，所以怎么说？因为我已经退休了，在戏场，所以我就是游手好闲，没什么事情做，一张嘴我也不努力，能混就混吧。那也就是现在这种比较轻松的状态在这里，对不对？啊，是。虽然摆了很多，但是气氛还是很轻松的，就四处走一走，退休的，对不对？是。好，谢谢。那下面我们问一问迪丽热巴。我在《三生三世十里桃花》里面的小凤九，其实不是很复杂，但是对，但是他追得很复杂，就是追得非常的累。就是说跟着东华帝君上天入地，就什么都做过了，就是为了他，就什么都愿意，只要他去哪儿我就去哪儿。他其实是跟着他。对，其实是比较简单的，但是爱得太复杂。爱的太复杂，就是也是爱恨纠葛，是吗？对，各种虐，然后又各种爱。对，好，那我们也期待迪丽热巴在剧中的表现。来，我们下一位高伟光。我在剧中的人物关系其实也主要是和热巴还有司命。你俩天天在一起吗？居然跟他就有那种 CP 感，好像马上呈现给大家。他现在亮度好亮，张冰冰的亮度啊。对，其实好像我们都。人物关系都很比较简单啊，对。除了张智尧老师，对，太复杂了。好，下一位，问问张冰冰吧。喂，我现在有声音了。我觉得我爱他们蛮复杂的。嗯，捋关系，捋不清楚。要捋好久啊，要捋好久，因为爱的都是，其实爱的都是私音，然后。但是和玄女结婚了，玄女结婚了，最终啊，其实一直都是虐死人的状态，虐死人的状态。好，来下一位于朦胧，我在没过去吗？啊，等我等我，那可以，那不是我，对，我来于朦胧。我在剧中其实白珍这个人。亲情和友情对他来说比较重要，就是我又要保护我的妹妹白浅，然后要保护我的侄女，然后我就没有什么别的事儿，然后平时就是下下棋，然后妹妹出现危险了，然后就去救我的妹妹，对，然后平时没事就是跟哲言下下棋、喝喝酒，赏赏桃花。所以亲情应该在你脑海里的头等大事，是吗？对，也没有怎么谈恋爱，什么应该也是有一些感情的羁绊会在里面。爱恋。我的重点都在我的家人身上。重点在家人身上。好，来朱群丹。我在戏里面的关系是既简单又复杂吧。简单是我对李静的爱，只有对他一个人，他是简单。对，如果复杂的话，他是使用了很多心机和手段。对，这里我觉得比较复杂。好，来最后一位。我。
对他真的有点对，苏锦其实在戏里是一个对，有一个外号叫什么骨灰级的琴师，他琴师是被选的，应该是佑廷哥饰演的叶华、然后跟蜜姐饰演的白姐应该算是情侣吧。对，然后他一生就是为了爱情然后使尽各种手段。好，谢谢谢谢梦莹，那也期待你们在《三生三世十里桃花》这部剧当中亮眼的表现，好不好？哎，我想问一问，这部剧到底拍了多久？拍了应该很久吧？这个自己可能只是把自己的那一部分哈。那我相信你们彼此之间呢，应该也有一定的默契，对不对？那接下来我们要通过一个游戏来考验一下你们彼此之间的默契。往那边看，那边是我们的桃花树，桃花树上有桃花签。桃花签上就有你们的命定之人。接下来呢，我们首先要请赵老师，赵瑶老师，这边请。来，你要抽一个命定之人，然后你会跟他一起完成接下来的游戏。我们的游戏呢，会以一张这个图片呈现在大屏幕上，就是你们接下来要完成的一个动作。啊，赵瑶老师，你随便抽一个。随便吗？随便。这个太高了，要给伟光拿吗？抽一个矮一点的就行，这个好，你好好，看一下，我帮你，好难打，你在这儿，好，老师你帮我打，你打开了，好，这个演魔王的，好，你抽的命令之人是鼎力热巴，什么？坐下来。好，
来扶一下。好。啊，最高最高。啊，正好我还好，我双眼恨天高，不然就太矮了。好，你帮我拿一下。好，你的命运之人是祝绪丹。祝绪丹，来，我看看两位要完成的任务挑战是什么，请看大屏幕。很开心啊！哇，挑逗了多下巴，女生摸男生的下巴，好不好？好，来，谢谢两位，中间请。这个是最萌身高差吗？一般做这个动作的人都被我点下凡间了。啊，小心啊！你敢？不敢快一点？好凶啊！哇，赶紧拍照，怎么样，满意吗？还可以啊，呼声还行，满意吗？满意吗？有望可以摸头杀。来，最后一个，我们请到的是张彬彬，来看看你的命运之人是谁。摇一个，最高已经被他选走了，没有了，只有中低区域。来来来来，看一下。好，你的命运之人是黄凤莹。在挑战什么动作？在挑战什么动作？大屏幕给出你们要挑战的任务，来，请看大屏幕。哇！哇！哎，谁来当一下墙？最高的那个好不好？大伟哥当一下墙，辛苦你了，辛苦。要不冰冰，咱俩换一下。我也有几个烟花。好好好，换一下。啊，什么？不用，我是要宇哥，然后你是蜜雪，来请。准备好了吗？好，三、二、一，手机准备好。墙都吓倒了。好，三、二、一，准备好了吗？怎么样？冤枉。啊，如果你们觉得满意的话，可以掌声试一下。是有一定的默契。那接下来呢，我们要请到我们的摄像老师为七位合影留念。谢谢，我们也期待七位在我们剧中的非常亮眼的表现，请台下落座，谢谢你们。好，谢谢七位主演之后呢，我们要请到李白姐的饰演者，然后以及叶华的饰演者宋少。剧一定是会顺利的，因为这已经被打掉了一部分的这个是我们电力太强了，对，直接那个电路已经短路了。如果再发生一次怎么办？怎么办？我就跪下。好尴尬。也不会了，不会了，不会了。还好我们又来了，又来了，又来了，又来了。来，再一次正式的跟现场各位一起正在收看直播的各位朋友打声招呼，介绍一下在剧里饰演的角色，好不好？电灯断了还在直播。带的手机没有断电啊，充电宝都带着的啊。对对对，有道理的。我发现主持人的语速变快了，在发现。对，你唱的比他师大一样。除了赵丽，在这个戏里面，我是叶华、莫雨轩还有赵丽三个角色的。没有啊，因为你说如果再断电的话，我要承担一部分责任，所以就稍微快点讲吧，因为不知道什么时候那个我演的是，我演的角色三个。思音，然后素素还有怀浅，其实我还有演那个玄女。玄女，对，我有演玄女。哦，导演笑这么开心，在玄女部分发生了一些很有意思的事情，对不对？演得很好，刚刚那个笑真的特别走心。好，那也希望大家在1月30号大年初三来看我们这部剧，好不好？接下来你们俩我们还是要玩一玩游戏，好不好？好。来，哎，不，你们俩的。你们俩的道具直接是人，我们有请两位幸运的粉丝上台，你们要在他们的脸上画上你们认为最满意的桃花妆。好，来，我粉丝直接上来吧。
面面。哎，哪位是这个的粉丝？哪位是肉体的粉丝？直接去欧阳这样的粉丝。好，来，我们工作人员上道具，这是一盒胭脂，对不对？嗯，一盒胭脂。好。啊，然后呢？对，你就化妆，直接给他化妆。对。感谢你为这部戏付出的牺牲。好。然后你们可以想一想，桃花妆你们觉得最重要的点睛之笔是在哪？因为已经画好了是吧？你觉得最重要的就是他眉心的这颗点，对不对？这有什么寓意吗？还是说在剧中是有什么特别的含义？有没有？这颗红点在剧中是我的一个封印，封印。对，然后但是有红点的那一段时间我是没有法术的。有红点就没法术，红点是这种。但是是整个人生嘛，就当它是人生吧。嗯，整个人生里面最美好的一个，就是初恋，没法力的那个时候。对，虽然他没有法力，他很多事情做不了，但是非常美好又单纯。蹲下来。好，那我们也期待杨幂在剧中的三世情缘啊。来，佑婷，你觉得桃花妆最重要的部分在嘴唇？哎，你的舔掉了。没有没有，我想着画嘴唇比较简单一点嘛。嗯，但我觉得画这个妆的重点在你不要画到牙齿。他已经沾到牙齿了，刚刚就是笑得太开心了。爱掉了，爱掉了。好，谢谢两位粉丝以及我们两位主演。来，有请我们的摄像老师可以留言了。好，先合影。角色他有一个是不会送礼会迷路，对不对？哎，这是什么梗？可以给我们现场的各位解释一下吗？不会送礼，东北人，东北人一样，就是冒冒失失的，对不对？对，就是因为我也是一个非常路痴的人，然后我也不会送礼，就是我觉得看过小说的人都知道这一点，而且有很多地方跟我本人是很像。那你们在饰演这部剧的时候，觉得它跟小说的出入大吗？就是改编的会比？我觉得我们基本上还原的有书里面所有的精神。啊，我那时候跟导演还有马普，我们三个有一个群，就是专门用来聊那个小说还有剧本的那个东西，然后我们会经常找，就是导演会改好了发到我那个群里，然后我们就是在那儿。有一次记得收工了以后还聊那个群，聊了很久。对，那个时候就是希望就是作为原著党的时候，你看到的时候也能有那种代入啊，还原度很高啊，然后又有自己的一些想法的融入。好，我们之前知道赵又廷这个角色有个标签叫做老婆奴，能给我们解释一下怎么在剧中体现的吗？老婆等一下，是夜华还是赵又廷？你给说清楚。在剧中饰演的角色，在现实生活中我也不否认，这是你自己要求的啊。对，但夜华确实被冠上那个老婆奴这样的称号，但确实是吧，我不否认，因为夜华他心中眼中就只有白浅，只有白浅，整个世界都不要了，爸妈儿子都不要了，就是要白浅，只要他。看夸张的夸张，但他确实，三生三世他想的就只有一件事情，就是要跟白浅在一起。跳脱剧中的角色，回到现实生活当中，如果觉得三生三世都围绕一个人，哎，要是我觉得不过瘾。但不知道你们是怎样的一个想法啊？哎，我想问一问两位，就是你们在这部剧当中应该算是第一次合作，对不对？第一次合作，两个人默契是可以的吗？就是在剧中有没有一些有意思的事情可以跟大家分享一下？笑什么笑？我呢？必须承认，就是我们在拍这戏之前，我们俩从来没有过交集。我心目中的杨幂是一个娇滴滴的、甜美可爱的。我是啊。小女孩。但是，事实上相处之后才发现，她是一个豪放、坦率。直话直说的一个女汉子，女汉子。对，
完全是啊，我的裙子当中有很多汗渍啊，刚刚迪丽热巴鞋这款鞋后来就暴起了雨幕，基本上是个男人啊，所以其实他才是我们这部戏的男主角。那你是男二号？我对啊，好好，焦雨阳来评价一下焦雨婷吧。我们经常有的时候演着演着，我不知道怎么，然后夜华就哭了。这是怎么了？生活当中的委屈。他演到说：“哎，我觉得我才是女生，就是这种。”哦，你的胖子的气质。因为拍之前我们两个不认识嘛，然后在拍的差不多，我记得第一个月的时候，导演就是那时候每天安排很少的量，我们两个，然后就是一直反复的在磨我们两个那个默契，还有那个就是磨合，有时候一条会拍十遍，类似于这种，就是为了就是。磨合两个人默契啊，默契。因为之前也没有合作过嘛，那合作过之后还想要再一次合作嘛？两个人之间现在默契应该是非常好的，一场都要演十遍。我的答案是肯定的，我不知道你，所以你先说吧，还可以，还可以勉强接受，勉强接受。我觉得我们这三个，我们这个铁三角再一次，我觉得应该还是会拍出一个很好的电影啊，是吧，导演？没有，我跟你讲，十几条，有的时候不赖我们俩。十几条有时候赖导演，导演要求太高。咱们导演非常有才华，然后其实中文的造诣非常深厚，然后但是呢，在现场我不知道他是有时候会很可爱的，会给一些语病，然后有一些找不到词，所以有时候我们会花一点时间去理解导演的意思，比如说他会说咪咪，待会儿啊那条你就回头过来，然后用力的抓住幼婷那个地方，这样，然后说。什么？他说肩膀，你说他是说肩膀吧，导演。导演又要笑出声了。对。哎，现场拍摄的氛围其实也还是蛮开心的啊。对。有个那么逗的导演，其实真的林玉坤导演其实特别牛，是像很多的爆款的电视剧都是他导的。那我们也期待《三生三世十里桃花》会成为一个爆款，好不好？好，那接下来呢，我要邀请到现场的所有的朋友来听一首歌，就是我们电视剧《三生三世十里桃花》的片尾曲《凉凉》，也是我们首次曝光，请看大屏幕。则立了誓，是生生世世要成为夫妻的，你便生生世世不能对不起我。你若负了我，你便如何？你若负了我，那些誓言便不算数了，我会弃了你，永不相见。两两三生三世，恍然如梦。夜华，我要走了。不要找我，不能再相认，我一个人会过得很好，就让情分，让你照顾好阿离。告诉我你在哪里，我去找你。
过去这旭日数年，我不过是经历了一场天劫罢了。好了，三生三世十里桃花片尾曲《凉凉》来自杨宗纬、张碧晨。那接下来呢，我们要有请所有的嘉宾上台，来一起来迎接桃花满盛世的一刻。同学们请两位主演中间请，来有请所有的嘉宾上台。